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李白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呢，要来介绍一个好处系列哦。那我们这一次的介绍的队伍啊，还是一样我们的主角金哦。那我们来跟大家换一下这个九七金，然后再一个八神，再一个 K。那我们再给他用一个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要介绍的一个队伍了哈。我们的主角，九七金。我这一次的好处系列就是在讲九七，都是主角金啊。主角金就占了三个，你知道吗？我的第一步是什么？灼伤队嘛。第二步是灼伤的进阶队嘛。第三步就是这一个了。那这一个啊，它的那个属性是红属性平衡型，它还是平衡型哦，你要记得，主要是平衡型。那是不是可以用另外一个九八金？有没有？我们的另外一个九八金的九八金就是那个进阶版的灼伤队进阶版，这位九八金，最佳攻击力125%，这也是平衡型的哦。所以为什么我会选这一个？我今天用那个什么，我今天用了格斗家自选券，选了这一支九七金，顺便来跟大家拍个影片分享一下。那这个主星讲完了，那他的组长队长技能呢？刚好这一个队长技能，刚好就是这几天有一个 KOF 的玩家留言给我的，他想要请我介绍一个超必杀技的冷却时间。的队长技能角色格斗家跟卡片战斗卡的卡片，就是能减低，就是能减 CD， 那可以减那个必杀技超必杀技的冷却时间 CD 值的格斗家跟卡片，刚好这一个九七金，刚好九七金就是，但是它是限定为红属性的格斗家了哈。使红属性的格斗加攻击力增加 25%， 超必杀技冷却时间减少3秒。我跟你讲，这个超必杀技的3秒就只有这一位哦，就只有这一位，因为我每一个都去看过了哦，看完之后只有这一位九七金，他能增加攻击力又可以减超必杀技的冷却时间哦。那我们超必杀技冷却时间是什么啊？超必杀技冷却时间就是这三个是主动技能的冷却时间嘛，对不对？而且这个九七金也有技能命中的时候啊，对象十秒内会有每一秒11%的灼伤伤害哦，它也是有带火的哦，带灼伤。那后面 finish 这个就是超必杀技哈，超必杀技啊，它的 CD 值是22.3秒。哦，22.3秒。那为什么我会选这两只？这两只刚好每一个格斗家的角色我看完全部了，哦，看完全部了格斗家角色，最多是24秒，哦，最多24秒，然后最少是20.1秒，哦，20.1秒。那这个大部分着重于都是在20.9秒，哦，20.9秒，像这个。梦游仙境庵的八智女20.9秒嘛，对不对？20.9秒。那另外一个，为什么我会选 K 的技能？它是最低的哦，最低的，它连锁驱动是20.1秒，这是最低的哦，最低是20.1秒。那最高有22、23、24都有哦。哦，这个是因为它只能选红属性的格斗家啦，所以我只能选 K。这个红属性攻击型啊，跟那个八那个梦魂玄静安哦，红属性平衡型，对，就是而且他们 CD 值是普遍比较低的，红属性里面最低的。那我就选这几只啦哈。
好，那我们就用这一个组合，然后，但是我要是先借用一下，先借用一下他的卡片来玩玩，好不好？那我们还是用那个增加灼伤度的哈，灼伤度的我要借谁的？借你的好。借他们的，先来用一下，介绍一下卡片，好吧？介绍卡片。那个借用一下，克里斯。好，那。这个队伍就是这样了哈，红属性攻击力增加 25%， 超必杀技减少3秒，3秒哦哈，再记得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战斗卡图鉴，那有全部的战斗卡，全部的战斗卡包含套装属性都已经看完了，不管是哪一星的，1到6星的我都全部看过了哦。它所有全部只有一张，它有减必杀技的 CD。就是这一张预言啊、哦，出道演唱会像洛洛等哦，这个就是克里斯啊、七加瑟跟那个什么，雪鲁米的乐团哦，他这个预言的啊，他等级十技能等级十的时候，超必杀技基本冷却时间减少 2.1 秒哦， 2.1 秒，因为我们没有这张卡，我原本有这张卡，但是我拿去换掉了，好、哦。2.1 秒可以放两张，两张 2.1 秒就是 4.2 秒， 4.2 秒再加3秒就是 7.2 秒。所以你全部用到全部武装啊，全部的那个卡片都用好的话，你的 K 可以减 7.2 秒。你 K 减 7.2 秒的话，你会剩多少？ 7.2 秒。那就是20.1减 7.2， 那就是12。哎，2.1，这样有点心酸障碍的哈。减 7.2， 哦，13.9，对不对？哎，不是，12.9，对不对？12.9再加7.2嘛，对啊，12.9 ，K 只剩下12.9，但是我们现在没有那两张属性卡，所以我们只有减3秒，所以是17.1，好不好？17.1，将有了解了哈，因为我们没有。哎，怎么还得到一个红宝石啊？哦，收藏原剧本，哦，收藏那个收藏金还会得到那个呢哦，收藏金还会得到那个呢，这个啦，对不对？是这个吧？还有原作的全部五个，就拿来，是不是？哇，收藏原著的还会得到40红宝石哦，不错哦。好，照惯例了哦，我们现在试打看看，给大家看好不好？我们还是来打 Marley Mary， 哎，按错了 ，Marley 布鲁玛丽。好，我们来试打，这个叫做什么？减少超必杀技 GD， 减少超必杀技冷却时间，让超必杀技的时间可以连贯嘛，对不对？超必杀技的时间可以缩短。哦，那我的武功带火不错了哈，先发一发。
哎、欸，我怎么觉得潮皮杂技减很多啊？再发一次。哇！啊！忘了看他的那个，忘了看他的时间呢。我觉得他跳好快哦，那个超必杀技的时间减少了好快啊。那我们来打记录玛丽好了。哎，等一下，我直接打玛丽。这个，哎，没有体力耶，奇怪，怎么没体力啊？好，我先发一个哦。哎，怎么变到13啦、啊？难道我一记这种错误吗？沙发这边一下，13呢、欸？怎么那么我？哎、欸，我刚看错了吗？哎、欸，有的，奇怪，我看一下，我再看一下，奇怪，应该没有弄错啊，怎么会这么快啊？剩13秒而已。对啊，22.3呢。22.3，超必杀技冷却时间减少3秒。啊，我知道了啦，就是他发的同时，他已经在显 CD 值了，所以你会觉得他变快了，因为22.3减到3秒变19，他在发 CD 值的时候就花了快5、6秒，他在发技能的时候就已经快了5、6秒，是不是这样？好，我们看一下，因为那是22秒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用 20.1 秒的 K 来玩看看，好不好？来吧，等他打完之后他会花多少秒大家都知道了，就看他一下，因为他原本是 20.1 秒嘛，减掉3是 17.1 秒，所以他现在变6啊，你有看到吗？你有看到吗？打完之后剩6秒啊，再来一发，等到打完之后就变6秒而已。大家一起来啊！大家都来好了啦。因为好像7秒了，
哇，这个假如说，假设说你属性卡4.2秒加进去的话，剩7秒，你打完20.1秒减到3秒是7.1秒，然后再加属性卡就变成22，再减掉4.2秒，对不对？减到4.2秒的话，等到技能发完之后，你就只剩下再扣掉4秒吧，这只剩下3秒哎。你3秒完之后再补充能量槽，你又可以再发第二次的超必杀技。哇塞，哇哇哇！所以就最低的 CD 值是20.1秒，对不对？减掉7.2秒就变成13.9秒，13.9秒的状况，12.9秒，对不对？12.9秒状况下，12.9秒加7.2秒，就是20.1秒吧。所以12.9秒减12.9秒，你发完像 K 发完他的，那个主动技能打完，哎，超必杀技能打完之后啊，你就只剩下3秒 CD 值而已。Oh my god！ 你又可以再发第二次，对不对？补充能量才发第二次，就让你，这样的话你就变成你的主动技，你的主动技没办法CD 值没办法减少嘛，但是减少你的必杀技嘛，你用完你的，那这样适合什么？不对啊，因为那个萝莉城啊，它有一个技能，就是你发完超必杀技之后啊，你的主动技会100%的重置，但是它不是红属性啊，所以没办法啦，哦，一好没一好就有没办法，鱼与熊掌不可兼得了哈。那我们再试看看 K 的第二次好不好？发完必杀技之后啊，他的必杀技剩下7秒、6秒，对不对？那我们今发完必杀技之后还剩下10几秒。那我们用这个好不好？用八神。这个八九杯哦，它的八九杯的由来你知道是什么吗？八字女的由来，就是以前的大蛇有八只头，你知道吗？大蛇有八只头啊，对不对？是八一个啊。20.9，然后扣掉3秒，对不对？20.9扣掉3秒，那就剩下17秒嘛，对不对？又一直被打、啊，会不会干掉他？看来真的干掉他嘞！哎呦，你妈啊！啊，打那个巨大那个好了。再讲一遍，刚没有讲完呢、啊，是不是？那个以前的大蛇传说啊，对不对？大蛇降临啊，一个为什么会有八字女跟八九杯？八字女八九杯的意思啊，哦，就是那个大蛇降临之后有八个头啊，你知道吗？八个头就要送上八个少女，对不对？供他享用啊，你知道吗？这跟以前的人没什么两样，你知道吗？还用什么祭品？有没有八个智女的祭品？八个妓女当祭品，然后贡献给大蛇，然后你就拥有大蛇的能力，对大蛇的能量，你就可以变成世界第一。不你嘛，这漫画才会出现嘛。然后每一年都要贡献八智女啊，对不对？八个那个年幼的智女供大蛇八只大蛇享用，所以然后他就会给你一个什么武功秘籍，是不是类似的、啊，对不对？然后就让你拥有能量，然后八智女就是他的那个类似他的秘籍，让你有武功，是不是？这个会不会有减CD值啊？
这个是24秒多啦，那我们看一下他有没有捡。哎、欸，还真有哎、欸，这两个都必超必杀技都有捡呢、欸。哇，不管是你一般的超必杀技跟那个你的特殊卡的必杀技，都可以捡 CD 值哦。哦，真的还不错嘞哦。你用 K 的话，就可以顺的发第二次了啦，对不对？再看一次好不好？我们这次用 K 吧。那八九杯的、欸，八九杯的由来就是，哦，八只大蛇，它八个头，对不对？八个头，你贡献它少女的身体之后，然后你就用八个酒杯倒那个酒，然后去供养它的意思。然后他就会给你能，反正就是为了追求力量嘛，对不对？熟了哟！等到打完之后剩下多少？七秒还是六秒？七秒。等一下再准备一下，就可以再发一次了，对不对？你看就可以再发一次了啊！再发一次。中间间断真的是没有间隔啦，那是因为。我没有那一张，哎，刚好打了，这 K 蛮强的、啊，大概是这个概念啦、啊、吼。超必杀技减 CD 值，让它中间没有任何的那个间隔，是不是？没有那个间隔的话，就可以发第二次。哇，这个打完的关还蛮快的呢，吼。对不对？还有别的啦齁，不一定是 K 啦，但是它只有红属性啦，对不对？红属性我们看一下这个 Over King， 对不对 ？Over King， 它这个是 20.5 秒，还有这个拉尔夫是 22.2 秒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这个黑社会三旗 ,21.1 秒，那我们的玛丽 ,20.6 秒，这个蛮低的啊。当然还有谁，红属性的那就是我们的金 ,21 秒。21秒金是21秒，那我们还有那个谁啊，这个不知火舞 ,21.7。21.7 都还没有那个 K 还要低嘛。还有谁？哦，克里斯好像比较高哦，22.3 嘛，对不对？那还有谁呢？这个是啊，这个拜斯，你在16，哇，21秒，所以还是有差啦哦。那就还不错啦，至少让你的超必杀技啊，在一个回合里面，在一个战斗里面可以打两次或三次左右。假设你可以迅速，你也可以配合那个打手的技能补充能量槽，对不对？有可能你一登场就补充20%能量槽也可以啊。然后你发个三个打击技的时候，主动技你就已经满三，就已经满了。满的时候就可以再发一次，那对不对？在下一次的时候，打手的冷却时间结束之后，你又可以再叫一次，这样你也可以顺的连续发动超必杀技，那你超必杀技没有间隔吧？好，那我这次再跟大家重新再复习一次，然后就是用这个九七金哦。红属性格斗加增攻击力增加25%，超必杀技冷却时间减少3秒。那还有一个，因为我没有那张卡片了、啊、哈。那战斗卡这是格斗加只有这一个人了、啊、哈。啊，战斗卡的话也就唯一一张啊，唯一一张属性卡就是五星的，哎、欸、不是这个预言那一个，对预言这一张。
潮必杀技基本冷却时间减少 2.1 秒，你可以放两张，两张就是 4.2 秒，再加3 7.2 秒。7.2 秒 K 21.1 秒的时候 ,20.1 秒的时候减掉 7.2 秒就是 12.9 秒。你 12.9 秒的时候在 K 发动第一次潮必杀技的时候，看我们刚影片所介绍，他打完他的潮必杀技的时候就只剩下7秒。假设我们有两张主信卡，那他就剩下3秒。你还可以再发一次主动技，然后增加能量槽，再发第二次，让你完全没有间隔。好，那我这个好处系列啊，就介绍到这里了哈。希望那个我那跟我留言的那个 KOF 的玩家，希望能对你有帮助啦。然后也介绍给大家这一个影片哦，这一个影片呢，我们就称之为哦，让超必杀技中间没有间隔哦，然后顺顺发出那个连贯的超必杀技，好不好？哦，因为我现在还没想到影片的名称啦哦，当我想到影片名称的时候，大家就可以看一下我拍的影片啦哦，好。那介绍到这里了，希望大家会喜欢的哈，我觉得还不错啦。那大家可以组一队来，假设你有九基金的话，可以组一队来玩玩啦。哦，好，那我就先介绍到这里了哈，谢谢各位，大家拜拜。